它是 menu 键哈，第二个是 view 的话就是这个地方哈，建一个什么那个 TST show 啊，哇，那你等一下也可以试试看，在其他元件上也可以，只要注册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你按住不要放，就会有个 menu 出来哈，这样蛮 OK 的功能。那再来的话就是两个，一个 on create 什么呢 ？context menu 哈，然后一个是 on context item slate。就做什么样的动作了哈，基本上应该都差不多，只是这个名称不一样而已嘛，跟刚刚那里面的那个程式都一样啊哈，它会是在什么呢？在那个 onCreate 的时候有没有？它会去帮我们载入，产生什么？把那个视窗资源，那个什么 menu 资源档里面的 menu 把它载进来，啊就是由谁呢？叫做 menu 的 inspector 这个东西了哈，这个类别啊，然后要做什么事呢？选取啊，如果是选到那个 small 这个，那我把 size test size 嘛变12，啊，如果选到大的话呢，就是24，哦，那有只有两种 size 啊。如果说你要变更的话，看你自己这边再改一下，大中小，啊，不然的话就是说直接给数字嘛，12、14、16、18、20，等等，你可以多一点的也没有关系，这个地方的话自行再去变更。那再来就是说哈，那程式要在哪边去做注册？其实这个是关键点哈，特别注意哦，你只要注意哈，前面这部分做完之后，再来就是程式，就最重要就是这一行。其实这一行加上去的话就搞定了。上面部分的话哈，基本上我们其实这一行好像可以不用，这一行杠掉没关系，因为之前我有在，其实在 layout 上面也可以怎么样，也可以做变化。比如你想要在任何 layout 上面做那个 reject 也可以的哈，只是这边不需要。那我们这一行注册一个 test 宣告一个 test view，然后连接，其实这个好像这个不用没关系哈，就连接一个就好，宣告连接。注册的话你打一个 list 点 re 啦，你大概打 re 嘛就会出现 register for context menu，你再挑就可以挑得到，然后把它怎么样注册进来。所以关键就在这一行，哈，注册完之后的话呢，将来哈你就直接什么游标放上去，点住不要放。就会有这个效果出来，按住一秒钟，有没有跳出来了？较大字型，OK，好，类似像这样，其实非常简单，所以最重要的差别哈，就只有这一行，就是这个 register 哈，for context，那其他的话就是记得这两个方法，其他大同小异，OK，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哈，然后如果做出来的话哈，可以再做其他的变化了哈，比如说在前面的那一些。这个范例题的话，哈，可以再做一些变化。那如果这些功能都加上去，哈，其实你的 App，哇，那功能其实就还蛮完善的，应有尽有的，哈。那其实像这些比较细部的一些功能，说真的，在如果跟昨天我提到的那个用HTML5 开发出来的，哈，其实这些功能导那边那部分导是比较没有办法做出来，有些细部的东西啦，像这些东西在那边。比较没有办法做出这种效果哦，那当然各有优缺点哦。